啊，我生来拢嘛是客家人，你生客家竞赛，所以客家人今日真欢喜，今日有即个应援过来咱个之后，我感觉真欢喜，心灵上天准备祖师王祖师尊师傅两个来了解，个建议点本书啊，领导体系啦，领导做场地，互我胜了个机会。今仔日我要向大家探讨的题目就是2027年。拄迄个昨天我有讲过，今日拄要7月迄个15号中南普渡咱拢要来拜祖先，拜第一主啦。迄个拢上较早之前细汉时阵，拢安尼做个安尼过日过节，尤其阮遐若7月15号做头家咧，阮咧庄脚嘛，做头家咧，大家就拢准备食公拜真早。来你食，迄个时阵，知影讲刚才迄个咱中国拢讲安尼讲7月15号是迄个鬼门大街啦，所有迄个地价鬼魂拢出来安尼就对了。你嘛毋知啥物意思，就拢大家拢安尼讲就对了。其实伊即个典故是有迄个木建的尊者，迄个主动因老母来，木建的尊者是神通地。伊神通地嘛，伊神通地，伊知影因老母是地甲咧艰苦咧修，咧艰苦安尼就对了。迄个阵伊就问，说，因为神通嘛有法度经过即个条件啦，虽然伊有神通，但是嘛有法度经过因老母安尼就对了。迄个时阵伊就问世尊讲，敢有法度有啥物方法有法度经过因老母安尼？迄个世尊就讲，你着爱自讲着自讲着互恁老母迄个世尊就甲讲，布施同样讲着上啦。布施同样会讲着上啦。咱布施有分财施、法施甲无畏施。咱中国佛教内底有布施。所谓财施就是咱着管迄个管钱，还是管迄落是个法施就是法施就是上天讲道理讲道理听。无畏施就是讲咱来分人为涂骹啦，什物涂骹这就属于无畏施。但是伫迄六道观路内底伊嘛是最主要嘛是咧讲布施啦，因为即个像讲地位。地位就是上物法施啦，你若乞丐啦，甲恁了迄个地位甲恁了就属于迄个上物法施，咱若做种乞丐，相应，这都属于无畏施。所以迄六道波罗蜜内底，六道波罗蜜最主要嘛是咧讲，最主要伊嘛是咧讲布施啊。伊
保持恁表示个是安尼，最主要伊嘛受去在司法院甲无意思安尼。啊，即摆伊迄个时阵，伊就时阵，福建的真正伊就，真正伊就通迄个保险甲设定吼，叫用遮出题书啊，出题就安尼。啊，慢慢啊，慢慢那个，变了，慢慢演变，甲即摆咱讲加好，啊，这就对。所以咱伊即摆有甲讲今仔倒去讲一个做孝顺话，也是做讲话啊。迄个就是咧感念迄个福建的真正咧，为着咧救助因老母孝顺，因老母感恩因老母，即个原理就是，即个原理就是有遮来吼。咱咧普渡是咧普，迄个其实咱普世普渡吼，最主要外口是咧普渡咱遮迄个普世着，啊，其实普世咧做简单吼，嘛是图咧度咱家己啦，嘛是话咱的祖先会当公平，会当恢复着公平安尼吼。啊，我问一个问题吼。咱求道吼，敢是着点去得着三宝，是毋是求道就是得着三宝？是啊。哦，是啊吼，咱遐因讲呢，遐个求道就是得着三宝。啊，其实吼求道佫有另外一种含义啊，求道吼，求道最主要有一种含义就是讲，咱知影，咱即个肉体是假，咱即个肉体是一个假体。啊，咱肉体内底佫带一个，咱肉体内底佫带一个咱真实的我，就是咱的自信。咱的自信，甲咱的灵性，即个肉体是假，咱知影讲咱即个肉体是假。假体内底有带一咱真心甲迄个自信甲灵性，咱得着即个三宝现观。现观甲怪甲合同，咱即个自信，咱即个灵性甲挂伫现观内底，考决就是无认真，咱咧回转理天迄个3分钟课的考决，合同的出来决。出来决就是咧找回咱车自心，咱知影咱本来就是佛，咱迄个肉体内底有带一个咱的灵性，咱的自信，咱着得着这三宝，用这三宝修持，咱要回归咱的回归咱。啊，即摆佫用一个故事吼，含大家探讨，即咱迄个真实的家己吼，我讲一个阿三的故事吼。我用迄个顺利皇帝出家时吼，让大家做探讨吼。
啊，是哦，来是我做地方嘛，有时啊，来是好多其实袂吼，讲家己较接受的吼。袂真生我送是我吼，生我之后我是送吼，中家心情讲离我后边变吼，是送吼，伊即个意思是讲，每一个人拢毋知咱生前的代志，所以生我之前送是我吼，咱嘛毋知安尼就对了。啊，生我之后吼，咱有细汉的时阵嘛有细汉时阵，咱个毋捌代志，嘛毋知影咱是生做安怎吼，啊有啥物迄个责任甲义务，拢毋知影。等咱中大成年之后吼，咱甲知影咱家己是，咱甲知影咱家己是啥物人吼，是爸母的子女吼，啊有啥物，但是有啥物责任甲义务，但是过几冬后呢，咱目睭一个开，吼，咱目睭一个开，咱变成啥物，咱嘛毋知吼，迄送是我是送吼。我有对地来，搁要有对去吼，这是咱一直咧探讨的问题吼。我用一个阿三仔故事吼，含大家探讨吼。以前有一个家伙，一个做茶的家伙做阿三啊吼，因为伊真骨力做茶，人做人我真老实啦，我定定吼做饮足个茶，做足个茶的。有一天人来因我饮真个茶，要去山顶做茶。因为人饮真济嘛，我一直去山顶吼，就开始一直做，一直做茶，安尼就对了。伊就专心伫遐做，因为咱即个华人吼，华人日头咧落山真紧，结果伊专心咧做，也无注意讲天已经落山已经乌啊。结果看伊无看伊好做茶的时阵，才知讲已经天乌，要转去。因为伊来这山顶做茶，离真远啦。伊佫家己伫山顶，较早之前山吼拢也无路顶，也无啥吼。伊会感觉真惊吓，佫惊有野兽啦、蛇啦，毒蛇有迄个天气出现吼，伊心肝就真惊吓安尼。伊就咱拢拿迄个三步做两步行，我若行那就行那走安尼就对啦。是讲吼，要紧等伊安尼。咱拢有一个现象啦，就是若惊，咱若咧行，若行若走的时阵，若咧行是，佫后壁毋知人咧甲对我安尼啦吼。会惊安尼，往若行往若走，往若行往若走安尼就对。因为伊行到半路都看到一间破庙就对啦。是讲咱佫离做真人无落来，先来这间庙的吼，先来这间庙迄个休困马仔较佫重要就对啦。就伫迄个因为看迄道下底遐就道下底前几就要休困。迄个时拄啊，你当下要倒落休困了，有一个小鬼吼，派一个尸体入来。派尸体入来就囥伫迄个骨头顶悬就对啦。迄个小鬼就行我咧迄个后边去。即个阿三暗时就咧惊，佫看到即个小鬼吼，佫愈惊吼，我真惊吓安尼就对。
啊，无偌久吼，佫一个大鬼入来，哦，啊伊，佫一个大鬼入来，啊，即个大鬼入来，看河道顶有一个尸体吼，哦啊三仔看着水小鬼在咧惊，佫看着即个大鬼吼，伊佫愈惊，啊，即个大鬼入来吼，看迄个桌仔顶有一个尸体吼，伊安尼就安尼就咧找就咧找伊安尼，啊，迄个小鬼吼。小鬼有诶后天来啊，看着迄个大鬼吼，就咧迄个将迄个尸体要安怎？安尼讲啊，即个尸体是我诶。啊，迄个大鬼就讲即个尸体是伊诶，安尼就对啦。啊，阿三仔看伊即个，阿三仔看即个迄个大鬼甲小鬼咧相争吼，伊本身就真惊啊，惊到皮抓安尼。哦，啊，向去挡着迄刀骹就对。向去挡着刀骹吼，然后叫迄个大鬼管现，大鬼就甲他讲出，就甲阿三仔叫出，阿三讲哎，去即个互伊看着安怎就好啦吼。啊，即摆即出来了，迄个大鬼就甲即个阿三讲啊来，无你来煮一个锅，你来煮一锅汤吼。看即个你看即个尸体是迄个小鬼的，还是我大鬼的安尼对。啊，阿三仔行到即种地步啊！啊，若照伊认真来讲，照伊所看着是即个尸体是即个小鬼先爱入来，啊，甲伊行去到后壁，啊，迄大鬼入来，哦，啊，大鬼咧共走，啊，所以认真来讲，即个尸体是迄个小鬼的安尼对。啊，即个阿三仔就照是甲即个大鬼讲，即个尸体吼是迄个小鬼爱入来，啊，行去后壁，啊，你入来吼，啊，你要共伊，所以即个尸体是小鬼的安尼就对。啊，即个大鬼听了吼，就大鬼听了真生气啊！哦，就像有迄个阿三仔正手团来压落蛋安尼就对。哦，压落蛋后，就开始甲食。将阿三仔迄正手团甲食去安就对啊。啊，即个小鬼看迄个阿三仔正手去后，迄大鬼食去吼。讲到是咧煞叫大鬼食去，就将迄个尸体正手吼压开转去，阿三仔行有点安尼就对。即个大鬼看了，看了，佫愈生气吼，将阿三仔即个刀手吼，全佫甲压起，啊，佫全佫食，佫甲阿三仔迄个刀手换甲食去安尼就对。啊，即个小鬼看迄个阿三仔刀手吼，佫去迄个大鬼食去吼，啊，伊佫将迄个尸体迄个刀手吼，装甲咧阿三仔行为点。啊，即个大鬼佫愈有共款吼，就将阿三仔迄个正骹压起，佫食吼。啊，个小鬼看安尼，伊嘛将迄个尸体正骹吼，装伫迄个阿三仔行为点。啊，结果即个阿三仔行躯吼，弄去，互迄个大鬼食去。啊，即摆迄个小鬼就将迄个尸体吼，拢装伫阿三仔行躯点。啊，即个大鬼甲小鬼咧相争吼，就是因为咧争即个尸体。啊，结果即个尸体无啊，即个小鬼甲大鬼无相争了，就出去啊，因为尸体即摆拢装伫迄个阿三仔行躯啊。哦，啊，即个阿三仔就伊就讲，行一条了讲，到底我阿三仔伫啥物所在？是毋是即个肉体？啊，我肉体拢已经叫即个大鬼食去啊！哦，我阿三仔到底伫啥物所在？哦，我的头啦，我的身躯，我的身躯规拢伊食去啊！哦，啊，我阿三仔到底是
啥物所在？其实即个故事最主要就是讲，咱即个肉体，咱即个肉体，咱即个皮肤是假的，咱即个肉体内底有带着咱真实的我。真实的我就是咱的情况，就是咱的，就是咱的自己，咱的灵性。安尼就作为你讲，着一直保持自信。咱若袂求到进前，拢为着咱即个身躯，咱即个肉体，咧走状咧拍拼。其实咱即个肉体是会歹，咱的灵性，咱的自信，其实带伫咱的身躯，带伫咱的血管内底，是不辛苦的。最主要，互咱按求到最主要就是讲其实咱家己，咱肉体内底佫带一个真实的我，就是咱的情况，这就是咱的情绪啊。今仔佫用迄个7月，7月份有迄个咱提前来配合，用迄个课程来让大家做参考你讲人世间遮有遮济艰苦啦生老病死爱拄到富比买富佫厌酸富咱讲人世间有遮济艰苦迄个世间的代志，拢咱家己帮家己，是去互啥？去互啥物办法嘞？去互即个命理运来。你去互即个命，咱为着即个命啦，为着即个字，为着即个运来。咱是咱有遮有遮济艰苦，就是因为即个命理运来，咱有即个命理运来。你若命理运来看袂透，咱就会感觉有遮济艰苦。所以即个艰苦拢，咱是拢咱家己把家己。因为着即个命，咱若即个命理运来若看会透，即咱即个肉体是假的，即个身躯，咱即个身躯，即个肉体是假的，是真的。所以命理运来其实是暂时的，伊毋是暂时，伊是暂时的。你若为着贪着即个命理运来，你散度就会后生咯，散度就会贪嗔痴。贪即个，咱若为着贪即个名啦，贪即个利啦，贪名利啦，贪运来啊，你若贪袂着，你就会产生艰苦，会艰苦，你若贪袂着，也是痴迷，贪袂着痴迷，你就会兴奋，最主要咱是安怎会艰苦，就是为着即个名利运来，即个名。为着这命理运来看袂透，命理运来就是咱有即个
即个肉体有即个假体，有即个命灵魂，命灵魂也是暂时的，伊是迄个伊是暂时的命，毋是永远的。咱的自身甲灵性，真实的我，伊这是不生不灭的。啥物所在较我着找咱，啥物所在较我摕着咱真正好，啥物所在较啥物时阵较我着适合咱自我。咱真正好伫，咱真正好伫啥物所在？真正好敢是伫外口面，还是伫倒点？真正好伫啥物？真正好伫啥物所在？真正好就是伫咱肉体内底，咱真实的我，这就是咱真正好。咱有当时拢会去会去会去求来，会去求来一办。其实咱真正好，啥物所在较我着找咱真正好，咱求到咱袂使讲，咱的我住伫咱的现观内底，啥物时阵较咱适合咱真正我？咱这个肉体，咱这个肉体这是假体，这是假。这是占用的，这是占用的命。咱讲有即个、使用嘛，无所有钱。你若我着啥物时阵较我着适合咱真正，咱真实的家己。繁华世间繁华世间看到人来处处有。你讲，你若这个繁华世间，这个名离魂你若看会到，你着看到袂去这个名离魂的目标咧，连迄个处处拢是莲花高。最主要伊就是讲，咱爱找到咱真正好，真正好着住伫咱现观内底，咱爱了解咱一个真实的我，咱这迄个真实的我，你若这繁华世间你若看会到，处处就是拢莲花高，尼繁华世间就是这命离魂来命离魂这是拢暂时，这是拢假的，这是生不带来，死不带去。所以最主要就是讲，爱找到咱真好，找到咱真正的我放下自我之随处潇洒乐悠悠。伊这个爱讲伊着叫咱爱放下，放下这个放下这个我假我，就是咱体的我。爱放下咱这个假体。你若我着放，你若我着放下。放下这个，你若无这个假体，就无这个命运来
最主要的爱放啊！你若无即个假体，就无即个命理问题。啊，你若法度放啊，咱即个去放啊，你袂去一表，啊，你就有法度迄个岁数，你就更足快乐的过日子吼。讲迄个陈泽浩幸福感吼，真的是这种。你若法度放咱即个假体吼，人世间，人世间三多世界即个好歹吼，拢有法度啦，甲咱念，甲咱念奉中吼。哦，这就是。迄个真的是做个，伊就我就找着咱真正我真正我，就是讲，就我就找着咱真正我。咱来人世间家己做，来说世界家己看，烦恼无共款，钱啊，咱有钱嘛，有遮济烦恼，吼，就是因为有遮名利问题，吼，有遮担亲戚，咱就有遮济烦恼，咱的事业啊，是咱的迄个时代啊，咱的工课啦，咱迄个啦，吼，你的烦恼就无共款。意图烦恼自求受苦的，吼，咱若要脱离即个脱离即个艰苦，无爱回溯落去个，吼，咱就是爱放下咱即个肉，爱放下即个肉体，吼，咱就爱放下，迄个命利问题，咱就爱看下，这是讲假。是安那个安尼，这因为师徒，迄个是安那，咱家己把家己，吼，家己咧受艰苦，吼，就是因为咱无适合，咱无适合即个，无适合即个命理问题，吼，而且是假，而且毋是真诶吼。你若法度适合咱即个肉体是假，啊咱肉体了，佫一个真实诶我吼。人间苦乐事，何须放心头？哦，你若法度适合即个命理问题，这是假；命理问题，这肉体这是假。哦，啊，人世间的人世间的苦，你着免甲放到生活来。哦，咱来遮，
咱人嘛明来的氛围，咱最主要就是爱认识咱求道就是讲，咱认识咱一个真实的我，咱得到咱求道，知影讲认识咱家己是佛，咱用这个三宝，用这个三宝，用眼观、口角、甲合咱走入嘴、接地自心，咱就法度会有理念，咱若有能力。今仔日互咱迄个搁咧学习，讲无真好真迄一年家己知前面即个时阵工课较济，准备了无好势，真过着一年家己迄个之前讲无所在